哎呦，怎么了，宝贝儿？这小手抖的。我是说，如果你被欺负了，或者是想要什么资源，就直接来找我，啊？裴然，你怎么起这么早啊？嗯，早上想吃小笼包。你当本王不知道你背地里干的那些蠢事？就凭你这点手段，也想往台面上摆？就凭你，也想削本王的兵权？本王殚精竭虑近十年，为你平定多少内忧外患？你竟受了几句外戚挑唆，就要与我离心？江池，我能追求你吗？我很喜欢你，可以追求你吗？想睡你的那种喜欢，以天天可以和你上床为目的的那种追求。恭喜杀青，祝你从此明显升赫，星途坦荡。连安排专车这么小的事都能出错，不用道歉，直接让他滚蛋。再叫声爷听听，还是这一声最好听。傻子，以后我去哪儿拍戏都带着你，你得在我十米以内，这样只要睁开眼睛我就能看见你，只要伸手我就能抱到你，你离不了我十米远。罗宾，这次唐突一定能成功。我爱你，我们之间永远不必说抱歉，永远不必说抱歉，也永远不必说再见，也永远不必说再见。手术很成功，恭喜你重获新生。难道你不觉得探索一个人的过去，重塑一个人的将来，是一件很有趣的事吗？以及虽然你已经毕业了，但我觉得有一项课程依旧需要保留下来。你听着，这次就算了，要是下次你胆敢把自己也算计进去，缺胳膊断腿的，我就把你的秘密通通抖出来。叶同学，二一班第四组倒数第二排靠窗是我的位置。 Yours sincerely， 池。我刚才给你发短信了，桑兰，新年快乐。没喜欢的姑娘，不过是只小懒虫，还是只不知道为什么在生气的小懒虫。男朋友背你上去，抓紧我，别松手。嗯，那你要乖啊，早点回家。可爱吗？像不像你？我刚在路上看到的，就是雪人小了点，等下次给你堆个大的，跟你一样高。不过一颗也好，一心一意。生日快乐，叶小冉。这么怕黑，以后回家晚就给我打电话，我去接你。怎么了？这么大火气？小心点儿，别再割着手了。月琴，哥哥，别再说了，求你，我会证明给你看。别人怎么说我不在意，但是这里不是你该在的地方。别再说那些话了，以后也不要来了。程飞驰，别再期待了。给新门锁的密码，有事儿打我电话。你不是说
以后再也不会骗我了吗？我没有可怜你，叶欣，我和你一样会心疼，会害怕。不是对谁都可以这么好。只有你。睡了一觉，醒来我就回来了。你是我的白雪公主吗？哥哥，你回来了。嗯，我回来了。不疼了，叶小冉也不会再疼了。好什么呀？对自己做过的事负责，叶小冉不知道吗？除了星星，还有你藏起来的乐高，压在最里面的小测卷，旧手机，手机里的照片，我都知道。叶欣，我全都知道。但我觉得气质是一个人身上比相貌和身材还要显著的特征，没有必要为了任何人任何事刻意去改。你在我身边可以永远做个娇贵的小少爷。有你的地方就是我要前往的方向，你在哪里我就落在哪里。你超速了，那你也想想要不要再招惹我。我想挨着你啊。这位先生，周先生，我姓柯。柯先生，我姓边。哎，这样咱俩打一架，谁赢了谁在上面。你确定？嗯，当然。 Come on, let's do it。 不打架，咱们来打炮。宝贝儿，你就是我的春药。我呢？嗯，我对你的认知更深刻。比如呢？比如某个地方特别深。滚！别高兴得太早，咱俩的事儿没完。是啊，不然呢？我今日的一切权势地位都是皇上给的，我有什么资格不答应？你还有脸来问我？你不是清高吗？不是一心为国效忠陛下吗？雷霆雨露皆是君恩，现在怎么又跑到宫门前来跪着求陛下收回旨意了？你不是应该高高兴兴的领旨谢恩吗？你跪在这儿给谁看啊？你是堂堂北燕统帅，为什么要在这儿受这种委屈？你为什么不反？你这段时间留在我这里，我帮你争取一次回燕州的机会。你到底是站在哪边的？这世上既然有不二臣，当然也就有二臣。你不必妄自菲薄。我的侯爷，别天真了，你早就知道我是什么人，还费心替我遮掩什么？你我虽然同在朝堂，但你是治国平天下，而我仅仅是为官而已。不为名，只为利；不为天下人，只为我自己。逐利而往，择木而栖，这就是为官之道。我只是站在了对我最有利的一边。你怕我？没有。那讨厌我？也没有。你不怕我也不讨厌我，那你喜欢我？你这怎么了都？魏老师的花容月貌把你们一个个的看傻了是吧？你闹玩？一家四口死了三个，这他妈叫灭门？剩下一个被你他妈灭了呀？不知道什么是灭门，就他妈去翻翻六年前的银江629，还有吴金713，不认识的字让小赵给你标上拼音。再他妈给我乱说话啊！我让你当着我的面啃一本新华字典。嗨，不是告诉过你吗？我严控，尤其控你这块。
林先生，你要是被大卸八块了，我他妈一定先缝上你的嘴。你说，我看看你还能说什么出来。那就什么都别说，闭上你这张嘴，再他妈多说一个字，把你舌头拔下来。哟，口气不小，好吃吗？哎，你悠着点吃啊，一个糖葫芦生让你啃出鸡腿的架势了。我可以举着你，然后你举着糖葫芦。难道是我想错了？他的复仇目标从来都不是只有一个，云灯号上发生的一切只是他计划中的一部分。那他到底想……我今年快33岁了，头一回谈恋爱，小谢包容一下，多理理我。小谢在我面前发着光，现在就能看到，可在镜头里的光是不一样的，我也想要看到。你追逐光，我追逐你。我确定从现在到死亡来临前，会一刻也不停歇的爱你。你好，特侦处夏谢宁。他不是贪狼星君，是贪狼星君的倒影。那我现在是不是应该把你这脑袋摁进这个水坑里啊？那回去吧。你就是烂泥扶不上墙，不如你现在立刻滚出我的客栈，还经不起斗。别闹了，快回来。在下孙拓。女儿去劫后的战场，什么都能见着。也许乱箭穿心，或者让人一刀给劈成两截儿，然后你就继续杵在那儿吃着风，一点用也没有。其实我还是没有想好。师父，只为一个人或是决意行医，并无心怀天下，这样算一个合格的医者。这几天太冷，师父陪你找个有花花的地方埋了好不好？你又犯什么病？我午休给你们两堂空间，这样你教起来方便点。瞧吧你体贴的，这种人生毒鸡汤也往本子上记，你的人生是有多缺教育啊？喜欢他，我还不如喜欢你呢。好呀好呀，滚。明天见啊，露水同桌。再忍耐一下吧，很快就能举行天津神的召回仪式了。我想要你留在我身边，不是作为巫女，也不是作为部下，而是作为一个女人。不忍了，做君子不是我的爱好，我从来就不是什么好人。对不住皇帝小儿，承蒙一位姑娘托付，取你狗命。白日焰火，我总算也没有失约。这皇朝负了你，本王就替你负了这皇朝。本王不在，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欺负本王的女人了。你是对本王有什么不满吗？你哪只眼睛看见他杀人了？你哪只眼睛看见了，我就把你哪只眼睛挖出来。等，多久都无妨。他履行了承诺，等到我归来，我等一辈子又如何？
他的命是我的，没我的允许，阎王也不能拿走。放肆！扰人棺木，乃失德大罪。不管什么酒，你若有本事让我吃，那便来试试。你想干什么？又是在我进宫的路上堵，又是出手相助。若说你没有别的企图，未免说不过去。不妨开门见山，我不讨人喜欢，那你别喜欢就是了。就算是天命，也该偏心你一些才是。清河，七皇叔，你回来了。我走的这段时间可用功了，咒书可读完了。当然了，清河最乖了。宗派随行，护皇五公主。如今情势尚未查明，彭侍郎就急于让圣上处置公主，莫不是想让圣上担上不查之罪，残害无辜吗？臣弟自请前去令州查明实情。清河，等我从令州回来，一切都会好的，莫要多想，你好好照顾自己。清河，对不起。清河，你别说话。怎么了你？这种程度的腐败都看不了？他的父母做了什么，让他咬牙切齿痛恨他们没文化？一切假借鬼神之名导演的闹剧，我跑不了，帷幕后都印满了人类的指纹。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，我们得活下去，活下去才能报仇，明白吗？没，再等你。他该多少钱？我给你分。我背你，林河，你他妈给我撑住了，林河。那什么时候换你来背我？我可以举着你，然后你举着唐虎。老孟，你手有点凉，走吧，回家。我也不知道，有些人天生就是与别人不同的，有时候杀人是为了救人，有时候活着比死痛苦。你开局太跳脱，中盘又失手。玉碎开劫之后，步步必会险象丛生，为何执意如此？师父，我的，你不许抢。没有啦，师乎乎，我怕你太累嘛，我要自力更生，艰苦奋斗。心里这种不舒服的感觉是，难道我是在吃自己的醋？这些聘礼还不够的话，以后真蛇假蛇帮你挡，玉魂觉醒陪你刷，斗技副本带你躺，蓝票勾玉随你抽，够吗？师父，这次我不会把你弄丢了。可以。此物最相思。一山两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回家吧。我见过雪，但那不是我想见的雪，那我便回古静后了。他想瞒我，那我便一辈子当作不知。哪怕你头顶着一个匪，你身上流的也是英雄的血，不是什么打家劫舍的草寇强梁之流。也不要堕了你外公的一世英名。你还记得我吗？你可知此事有多荒唐？你可知这有违天理伦常？师父让我自在，可师父没说让你放纵。放纵七情六欲，你就不怕飞升的时候被天劫劈胡了吗？师父和师祖的魂魄消散了吗？邓林之音，初见昆仑君，我连魂魄都是黑的，唯独心尖上一点，干干净净地放着你，血还是红的。青云蔽月，流风回雪，飘飘兮，美人独立，游之文旅，消之清居。清扬兮，
美人依稀，微澜芳霭，踟蹰山隅，芷兰溪，美人归依。这里热得很早，现在梨花都已谢了，放在万花谷里，只怕是春花还未开吧。再过不多日子，我就要回来了。青燕，你在那边好不好？青燕，我们回家。青燕，青燕，我们回家。蓬莱还有烟波千里，奇珍异宝。若欺我夺我，也要问问我手中这伞，肩上这雕。拿起你的剑，否则你知道会发生什么。我劝你，你说什么？人格满道，此去无期。若他年有雨，是我来作陪。来个何人？替着郊野上累累白骨索命之人。天空缓慢揉捏一只皱纹，飞乱在细针，撇开撒野的黄昏，用一听见漏斗里斗住余热。我看见一位月色，吓得空气总稀薄，但我感情藏在这。为富偿债的小公子嫁进了豪门，失败月光还是那位少年的替身。他今后继位太好问，忍不住沉沦，要谨记自己的身份，不许再逃婚。爱与同情的世界宣战，任性和冲动，那年纪那般理所当然，血爱与成长，尽管总会有伤痛不安，我们在这条路上永不落单。有一天也许会走远，也许还能再相见，无论在人群在天边，让我再看清你的脸。心碎中人情遗憾，生命漫长也短暂，跳动心脏长出藤蔓，愿为险而战。吾卿莫如已久，愿聘汝为妇，托付终愧，眼似绵延，终老一生。花开傍柳，熏香无觅亭后，纵饮朝霞半日晖，风雨捉不透。Yeah, 毫无预兆，太出乎我的预料，你突然出现在我面前，多么美妙。你是带着笑容的，给你带来你想要的所有的美好。但我担心你不小心带你坠入了黑暗的泥沼。这个世界如此美好，就你是我的骄傲，我要在世界宣告你印下了爱情的记号。不管我有什么东西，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。说不清是哪一天出现，沉默的你看向我的眼，说不清是哪一天沦陷，也许初相见，也许命中缘。花泛起了海底的悲欢，听
见夕阳下最后的宁静夜，你的话语柔软但刺过枕眠，呜呼，心情再难言。你干什么？住手！把脚链给我松开！你以为是养鹦鹉吗？说了多少次了，我是尊贵的金乌。放肆！凌霄殿上不可喧哗，更不可直呼君上名姓。我劝姑娘不要仗着您是君上的徒弟，就觉得自己可以为所欲为了。平日里玩笑归玩笑，你们怎么能这样议论黑无常使？好歹我们兄弟二人也是领了勾魂鬼使之职，哪个不长眼的想去看看传说中的十八层地狱长什么样，大可以来试试。天凉了，该让游乐园破产了。哇，巧克力冰淇淋，好想吃啊。有没有常识？这几天不许吃冰激凌。啊！站在这里别动，等我一会儿。阿离是真的很严格。笨蛋，摩天轮刚到顶就睡着了。竟知道什么时候？等他醒来。一个死而复生的人。你现在用的这个账号的主人是我的恋人，如果这真的是他的手机，现在应该在他墓里。名字、身高，连血型都一模一样。你到底是谁？这是一个虚拟的世界，却有一个真实的江湖。谢谢剑心哥哥。如此良辰美景，你我何不一战几夺？算命，算命！收个关门弟子，真传十级骚话。我年轻的时候，也曾看遍长安花，吃遍洛阳瓜。你好，需要帮忙吗？大战随便来，太随便的不要来。走四通八达的官道，非我们莫属啊！这里有属于我们的剑、侠、情、缘。兰亭集序。王羲之初会于会稽山阴之兰亭胜，一觞一游以畅叙幽情。后之兰者也，亦将有感于斯文。菩萨蛮，温庭筠。兰起画蛾眉，弄妆梳绣罗襦，双双金鹧鸪。Hello， 大家过年好，我是封唐。我是封唐的封路林。那么我顺便说一句，过年期间我们部门会严查酒驾，希望大家平安春运。存好道路救援电话，随时注意出行安全。十三朝古都的故事都在酒里了。我跟你除了恋爱真没什么好谈的。我不但可爱，还可爱你了。爱我是真心话，熊我是大冒险。哎呦，特别好特别好，真的谢谢祖国对我们关心，接我们回家。对，真完全没想到会遇到这样的事儿，这想想就后怕，你知道吗？幸好我们身后有这么强大的祖国。孟轲先生德高望重，寡人十分敬佩。魏国之前被齐国围攻，庞涓惨败，目前急需治国之法，望先生赐教。背时元，香农定理给出了信道信息传送速率的上限，你难道不想试试去挑战这世上偏就有人，
比你优秀还比你努力。我这小半辈子没服过人，你背时远是头一个。你也不差，顾曼生，十年八年之后，不管你在干什么或者想干什么，只要你来找我，我都愿意做你的合伙人。都是同学，没必要做那么绝吧。当年贝总围剿我的时候，怎么就没顾念同学之情？一个公司想申报上市，必须三年内无重大违法行为。你这张船票来得太及时了，风投集体撤资，我就只剩死路一条了。那也未必，你可以把贝斯卖给我，君子报仇十年不晚，我等你东山再起。我没想到到了这个时候居然是你站在我这边。哎呀，我们争了20年，总体还是利大于弊，没有你这么强大的对手，不会有我今天，也不会有咱们外国同行都被比下去的一天。谢谢你。谢谢你，对手，朋友。我心狂野，我梦不安。五 G 时代，我们与世界共享未来。我手，你手，他是唯一的手。苍生根本不需要。我要拯救苍生。如果不能救，就是不敢。苍生的生死也不敢在脚下，死也不敢。今天我们来了解的是成都大熊猫繁育研究基地。我们都知道，大熊猫是四川省的标志，更是中国的标志，同时呢，也是世界上极其宝贵的自然历史遗产。非常的稀有并珍贵，保护和拯救大熊猫是一项任重道远的事业，需要各方面大力的参与和资助，让他们拥有更加舒适健康的美好家园。高德地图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景象随一，今天我们一起逛逛西安城墙，听一听关于城墙的历史故事。据说老西安人的一天是从城墙开始的，在西安这座古城啊，就是这样可以毫无防备地就撞见一段历史。河水碧波荡漾，轻舟游弋其上，古老城环的倒影在波光里荡漾，觥筹交错，古今交融，不知今夕是何夕呀、啊、能消化得了这些大风大浪，举重若轻，能孕育得了西安子民，包罗万象，这就是西安城的迷人气质。我们现在踩在青石板路上，安静地走着，这里就是顺城巷。在过去的一年里，迅速成为网红的摔碗酒就位于永兴坊内，还有锅盔牙子、荞面饸饹、江水鱼儿、水盆羊肉，哎，说多了都是饿啊。不说了，赶快吃起来吧。